小罗，我要买二手车，我也要买好车，二手车呀！我要买二手车，我也要买好车，二手车呀！哎呦 ，What up, everyone? This is Aki Scooter Auto 小吴。Yeah， 天津 represent。今天呢，可能跟以往的这个 Moto Daily Vlog 不太一样，以往都是在外面给大家录啊，带着我的 GoPro。那今天呢，拿我的这个专业的这个摄像机给大家录。给大家录什么主题呢？今天是关于这个你在墨尔本和在墨尔本这边，或者是维州这边，澳大利亚维州这边，如何去买你的这个二手车，然后买二手车需要注意什么，有哪些方式去买二手车，然后不同的方式有哪些啊，好处和坏处，这是今天要给大家讲的。那今天呢？为什么没有出去给大家录呢？是因为这个外面天气现在墨尔本越来越热，大家都知道国内可能零下多少多度，国内是北半球，这边是南半球啊，那肯定国内如果是冬天，那这边肯定是夏天。如果小吴现在出去，可能就会变成烤乳猪，还是在家里躲着吹着空调给大家讲，我觉得这样我的思路会更加清晰。 Let's start it guys。好，那第一点就是说有两种不同的方式去买你的二手车啊，第一种是线下的，第二种是线上的。线下就是在商店了，线上就是在网络了，对不对？我相信国内也有这个也有这种方法你可以买这个车。那相对于线下来说，基本就是商店嘛。那线下在墨尔本市中心的线下有这么几点你可以去买这个墨尔本的二手车，有这么几个店，一个叫 Peter Steven， 还有一个是 Yamaha City， 还有一个是 Harley Davidson，还有一个是 Melbourne City Motorbike， 这几家呢就是在墨尔本市中心附近的啊，我经常去逛的这几家摩托车商店。当然，墨尔本有很多很多摩托车商店啊，那这些商店呢，他们都是去提供。对不起，中午吃多了。OK， 我们继续。那这些呢商店它都是提供这种二手摩托车商品的给大家，它不光提供一手了，就是完全的是琳琅满目的这个摩托车配件啊，给大家可以在这附上几张图啊，大家可以看一看啊，这是 Peter Steven 的里边的一些装潢啊，什么车都有，基本上非常好。他们也有二手车啊，二手车一般都摆在路上，也给大家附一张图，就在这边啊，二手车基本都摆在路上。 OK，那在这些店呢逛呢有好处有坏处，我现在给大家列出来。好处是什么？买二手车，好，第一点，你有充足的法律保证，因为他们都是真正的店了，对吧？有法律证明的店，说明他们不会骗人。因为相对于国内来说，我相信澳洲的这个社会稍微的会讲一些诚信一些，对吧？整个的这个社会的风气稍微诚信一些，老外有时候傻嘛，对吧？不会耍小聪明嘛，而且他们这边法律比较健全啊，比较严格，所以这个一般店里卖的摩托车有什么告诉你什么，所以一般来说这个车都是纯正的，而且基本都是大品牌的，小品牌的公里数多的，这些店可能他都不收，他收的时候必须得检测你这个摩托车能不能再卖出去，我能卖多少钱，我这个店能赚多少钱，从你这个二手摩托车身上。所以说基本上这个摩托车质量不会差得了，这是第一个优点。那第二个优点是什么呢？省去你很多的麻烦咯。你如果在线下在商店上买，大家知道有很多朋友在下面留言，因为大家都没有来过澳洲，没有来过墨尔本，对吧？有很多朋友在下面留言说，小吴，我要买二手车，我也要买好车，二手车呀！我能感受到他们这种情绪，所以我现在用我的这个表演给大家表达出来，就他们的这种情绪非常这个急迫，非常火上浇水的这种情绪。 OK， 我非常理解大家，你可以完全到这边墨尔本的这个二手车店去买。为什么？因为他们已经把所有东西都给你配齐了。比如说你刚来的，路费怎么交，牌照怎么开，牌照费怎么交，税费怎么交，保险怎么配。如果你在店里买的话，一般店它都会提供这种整包的服务。而且澳洲这边有一个点好的是什么，它会有一个叫 Right away no more to pay， 大家看这里， Right away no more to pay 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你进他店里把钱交了，骑车直接出门，没有任何，就你出门之后你不用买任何东西，说明他整包服务，所有的钱都包含在这里边了，你骑上他你就走，说白就这意思，他把所有这些都给你包了，牌照费、税费、路费，所有这些全给你包了，省去你非常多的麻烦，这就是在店里买的好处。第三点就是说，基本都是大品牌，基本都是大家喜欢的品牌，像 Kawasaki Ninja 呀，像 Yamaha R1 啊，像小吴骑的 BMW C650 GT 呀，像这些特别牛逼的车啊。当然，小吴的车永远是最牛逼的。好，这是线下买，线下买有坏处吗？当然有坏处了。线下买第一点坏处就是价格贵，它可能你会付更多的钱。还有其他坏处吗？好像没有了吧，好像没有了吧。所以这就是线下买的好处和坏处。那我们现在来讨论线上买的好处和坏处。 Let's go。
我先告诉大家啊，线上有哪几种途径啊，有这么几个网站给大家讲一下。第一个就是 Gumtree.com.au。相当于国内的赶集网，大到建材，小到这个玩物，像这摄像机、摄影机，什么都有，包括摩托车、汽车，什么都有。这是 gumtree.com.au， 你可以在上面买二手摩托车。还有一个是 bikesell.com.au， 没错，你听没错 ，bikesell 就是卖摩托车的意思。那个网是我目前觉得是最好的一个网，那个网既卖一手也卖二手，那个网既有私人卖家，也有这个 4S 店的卖家。然后除了这个，还有一个就是 eBay 了啊 ，ebay.com.au。他们都是三种线上方式，但是易贝呢，我不建议大家去买，因为易贝上的摩托呢，一资源没有这么多，而且易贝上的质量，我个人觉得没有其他两个网站好。所以呢，如果大家真的想买这个二手摩托车的话，甚至一手摩托车了，我建议大家就去这一个网站就够了 ，bikesell.com， 我把它放在这边 ，OK，bikesell.com.au。大家上这个网站呢，会看到非常多的摩托，跟一个天堂一样啊！我争取把那个网站的链接放在底下，我们大家可以在上面浏览各种价格、各种每个品牌的全有，甚至有中国的春风摩托都有。所以这就是这些途径。线上有什么好处和坏处呢？好处有很多了，第一方便了，对不对？足不出户，基本所有摩托都看见了，哇，每个品牌摩托都可以看见，只要打打字，对吧？动动你的双手，把你的左手一定要怎么样？从桌子底下拿出来。OK， 一起动。那第二点的好处是什么呢？资源多了，基本所有的信息都在上面。第三个好处当然是相对来说价钱要便宜很多，比那个你如果在店里买要便宜很多。有坏处吗？有，其实坏处还不少。第一点呢，坏处就是说质量没有保障了，就相对来说质量没有，相对，我只是说相对啊，对比这个 4S 店展厅里卖的那些车呢，可能有些它是私人卖的，你不知道它之前出过多少事故，它出完事故可能修了，修完之后呢也达到了上路标准了，它可能在广告上就说从没有出过事儿，你根本看不出来，你也不是专业，你也看不出来，但肯定就是你这摩托车摔过没跟没摔过，肯定是没摔过的要好一点，对不对？摔过你就算修得很完美了，它肯定里边还是有一些就是寿命上的影响，所以有些质量没有保证。第二个坏处就是麻烦呗，如果你是在这待时间长的人啊，或者是你真的对摩托车感兴趣，来之前你已经都研究好了，那没问题，那没问题，你英语也没有问题，而且你明白买完摩托之后你自己要干什么，什么过户啊啊，什么这个放路费啊，什么交税啊啊，上牌照啊，这像这些麻烦事儿你都明白，那无所谓。但是我相对于就是看我视频这些人，大部分都是在国内的朋友们，很多的对这边的法律啊，包括对这边的这个具体买车的过程他都不太了解，那他可能相对来说就觉得比较麻烦，而且这些事情可能会影响他买车的判断，所以这个我觉得对他们来讲可能就比较麻烦一些。那第三点是什么呢？那第三点就是我个人觉得是安全性上的问题啊，比如说我自己经历过一件事，就是我在 Gumtree 上我放了一个，当然这跟摩托没有关系，但是 Gumtree 嘛都卖了，我放了一个卖我那个Mavic Pro， 就是中国大疆域的那个无人机，我要把我那个无人机卖了。然后当时卖的时候呢，突然有个人过来给我发邮件说，哥们儿，我特别想买你这无人机，我当时在网上放的是1000澳币啊，放上了，然后他跟我说他要1200买我这个无人机，然后我当时就觉得不对劲儿，然后完了就跟我说我立马就可以买，然后你网上先给我转定金，就是让我先给他转定金，然后我就觉得哇，这绝对是骗人的，而且是从一个就是完全不知名的一个，咱们假设说吧，国内不有什么中国银行、中国人民银行，你像这边有西太平洋银行这些大银行，他没有说从大银行转，从一个特别小的一个就不知名的一个机构啊，但是这机构也是正版机构吧，然后完了你点开那机构，你点开他的链接，你给转完之后，他立马也把1200给你转过来啊，所以这就骗子比较多网络上。所以就相对来说不太安全，因为很多网络支付啊什么这些原因，当然你能面对面支付那最好，但是网络支付这些事情，这就是安全性问题。所以一共三点啊，一共三点的坏处。 OK 啊，澳洲小卢呢，这个口干舌燥的，哎呦哈，咬着舌头啊。OK， 也感谢大家的这个一如既往的支持，欢迎大家点赞评论啊，订阅分享啊，咱们频道做大起来，也希望大家呢看一看我之前的那些视频，都非常的精彩。All right， 感谢大家的观看，我们下期再见 ，Peace out。